啊，受不了了，难受、啊。太傅，你忍一下、啊。太傅，我给你换了一个冰的帕子，这样你能好受一点。 别管朕，臣不配被公主伺候。太傅，你到底要我怎么样呢？我怎么做你才能消气？你告诉我，我保证做到。公主不要再欺骗朕。不要再拍那种戏。答应朕。太傅。 我以后再也不会骗你了，但是永远不拍亲热戏，我做不到。想必太傅还是穆廷洲的时候，也不会答应这样的要求的。我是个演员，这是我的工作。公主这么说。嗯嗯嗯 可让臣去死有何分别？臣无法照顾管教好公主，臣愧对先帝所托，当以死谢罪。臣留着这条老命，只会给公主添堵碍眼。太傅，太傅，别拦我你！你冷静一点！别拦我！太傅，你要是死了，明朝怎么办、啊？别拦我！你怎么能去寻死啊？让臣去死！太傅<夫>，别拦着我！ 不吃饿得慌，你从昨天晚上就没有吃东西了，肯定饿了吧？这样，你把门打开，小明亲自给你做的早饭，虽然做的不咋地，但是也是我的一份诚意。公主不答应臣的请求，臣决定绝食到底，以死明志。太傅，我发现你是越来越任性了。 你从明朝到现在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也看了不少影视剧，怎么就不能接受一个职业演员拍吻戏呢？别的演员可以，但公主不行。公主身份金贵，不容任何人玷污。太傅，您言重了，怎么还上升到玷污了呀？嗯 我现在以公主的身份命令你吃饭，你不吃就是抗旨。饭我放门口了，我还有工作，吃不吃随你。 无论是穆廷洲还是太傅，我都从来没有见你吃东西这么不思量过。话说，你这戏演的有点过了吧？嗯。有这么好吃？嗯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自有分寸。 如果这次不把这件事情彻底解决，日后公主还是会有被陈章欺骗诱惑的可能。老实说吧，太傅，你和公主都回不去宁朝了。既然回不去，又何必拘泥于古代礼法呢、啊？好，你可以说你只是想要保护公主，但公主早晚要嫁人吧。眼下你可以阻止公主不拍吻戏，但是你不能阻止公主一辈子不嫁人呐、啊。 你以什么身份阻止啊？我为何要阻止公主遇到合适人选啊？陈章他就很合适啊！陈章在剧中就是驸马，和公主本来就是夫妻。在现实生活中，陈章有名有钱，更难得的是他对公主照顾体贴。我知道太傅你看不上陈章，又觉得一代首辅是无稽之谈，但是我却觉得公主对陈章颇有好感。太傅你可别以管教之名。 干涉公主的婚姻自由啊！既然你那么看好公主和陈章的姻缘，那你为什么要告诉我他们拍吻戏的事？我就是想看看你的反应啊！你老实说，当你看到陈章亲吻公主的时候，心中除了愤怒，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情绪？比如说，嫉妒或者取而代之？ 胡言乱语！太傅、啊，你真的对公主就没有一丝的心动吗？ 怎么站在这儿啊？今天吃饭了吗？公主累了一天了，赶紧歇会儿。臣炖好了参鸡汤，一会儿就能用了。哦，好。 你一直这么看着我，是有什么事吗？有什么事你就直说。你这么盯着我看，我怪紧张的。公主是否心悦诚章？啊、哦，不心悦。 演员拍戏的时候，不能考虑自己的私人情感。你之前跟我说过，只有演员完全的代入角色，观众们才会入戏。就好比我跟王莹莹，她在戏里演我的后妈，虽然我们俩的年龄差不多，但我也要在戏里把她当后妈看，戏外再做普通的同行。既然公主不喜欢。 那公主怎么能忍受与他有肌肤之亲？你怎么就这么在乎肌肤之亲呢？在古代某些男人的观念中，女人是男人的所有物，她的身体也是男人的，只有夫君可以碰，别的男人碰了，女人就不干净了。 太傅坚决反对我拍吻戏，莫非也是觉得我拍了吻戏之后，我人就不干净了，就不如之前金贵了？公主金枝玉叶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人占公主便宜。人家陈章也是千万粉丝追捧的大帅哥，太傅觉得人家占了我便宜，他的粉丝觉得我占了他便宜呢？无稽之谈。 全国十几亿人口，除了我爸妈，只有太傅你把我当公主看。其实我在别人眼里，包括肖照，我只是娱乐圈的一个小新人而已。公主莫急，公主演技精湛，假以时日，定会受万人爱戴。连个吻戏都不敢拍，算什么演技精湛呢？ 太傅，我是真的很喜欢演戏，在戏里，我可以演绎不同的角色，体验不同的人生，这是多么宝贵的一段经历。我是真的很想精进自己的演技，做一名好演员的，而好演员的其中一个标准就是，不能因为个人的喜好随意更改剧本，这是对创作的不尊重。 若公主执意如此，臣以后不再阻拦。太傅，你，你真的同意了、啊？ 人家的肌肉怎么这么紧张啊？跟肖照一样老胳膊老腿了。哎呀、啊，臣这副身体啊，都是被穆庭洲给连累的。我查过他的履历，十几年的演艺生涯，受伤多次。要不是他一点都不保重，臣也不会一摔跤就扭了腰。啊，穆老师拍戏确实拼命，影帝的称谓实至名归。 臣虽然不认识穆廷洲，但从他的经历和成就来看，是个值得让人敬佩的人。哎，公主，你先起来。哎，臣虽然没有感受过现代推拿技术，您刚刚帮臣推拿这几下之后，臣的身子、啊、明显轻松很多、啊哎。哎，腰也不疼了。 哎，公主，你是如何学会此秘术啊？这算什么呀？我们家是开武馆的，我和明桥从小就会这些。这一切都是臣的不是。太傅，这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若是臣能提早觉醒，与公主重逢。 公主也不会寄人篱下，受这般苦楚。哎呦，太傅，您言重了。我和明桥是一家人，从小都是受父母宠爱长大的，怎么能跟寄人篱下有关系呢？好了，太傅，转过去，把腿盘起来。等一下啊！好了，马上啊就要到这关键性的一刻了，三、二、一，呼吸。 公主，太傅，早啊早，快坐下。这么多好吃的、啊。来，我帮你夹。 阿姨，哎，你做的这个蛋糕也太好吃了吧、啊！这些都是穆先生四点钟就起来做的。太傅什么时候学会做这么多好吃的了？这些都是太傅跟我学的。他说以后啊，把我的手艺都学会，随时做给公主吃。 哎、啊，刘伟、啊，您、啊、怎么来了？哎、我们刚才呢商量了一下，今天的雨呢还下的稳定了也符合呢瑜伽变故的那场雨戏的气氛。如果没什么问题，待会儿把这场戏拍了，啊，也省了一场人工降雨。哦、怎么不方便啊？ 没有没有，我刚刚在担心词儿还没背好。不过，下午拍的话，早上就够我准备的了。好的，你准备一下，一会儿咱们就拍，好不好。好好公主，真没事。 嗯，没事儿。好，明威，可以换衣服了。好。公主，来，臣帮你。啊、哦，谢谢。怎么偏偏是今天拍雨戏？吃个止疼片吧。 他，王毅，你第一天拍戏啊？你乱动什么呀？对不起啊，导演，我刚才真是太投入了。哎，但是我感觉这个时候一定要上前走一步的，给足这种压迫感。您觉得呢？好好好，哎，摄影师啊，注意演员位置啊，别挡着啊。好导见啊，好的，导演。 打扰了，打扰了，导演，您讲戏吧。这场戏呢，目前啊尚欠缺点火候，主要的问题呢还在明威身上。明威，你扮演的这个阮英呢，他这个阶段啊，真是不经世事的一个大小姐，很单纯。 也很稚嫩，啊，她不是一个成熟的女人虽然说啊，她有反抗，但反抗的力度啊不能强烈。我觉得在她身上呢，多一些受气无奈的感受，会更好，能让观众呢，哎，更加能够同情她。